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耗子。今天我们来测评一架宇翔航模最新出品的 F06，一个超仿真的直升机，就这个 EC135。这个呢是一个6通道的航模直升机啊，然后是比例模型，而且还能一箭到飞。据说啊，它的光流定位超级的稳，它真的有这么好吗？来，我们开箱看看。一本说明书啊，中文的，中英双语，还有小配件包，这是什么？4片主旋翼备用的。还有2根线，一根应该是3根线，嚯，还有一小螺丝刀，这都是 Type C 的线。然后我选的这个是3电套装，3块电池，这是1500多块钱。然后单电版啊，就只有1块电池，是1300多。那这个价格看上去还可以，毕竟这可是一个6通道的直升机。我们先都拿出来，这遥控器也太逗了。东西不多，还挺简单。这就是这个 EC135 直升机了。这款 EC135 直升机呢，是一款非常受欢迎的多用途双发直升机。它由欧洲直升机公司制造，被广泛用作警用啊、救援等领域。1994年首飞，生产了超过800架。它最有特点的啊，就是这个涵道尾桨。这种结构设计呢，可以有效的降低尾桨损伤的危险。来，我们看看这架直升机吧。看过之前我拍过宇翔黑鹰测评的玩家，应该对宇翔的直升机不太陌生，就是都是这种的样子，就是非常精美的外壳，真的非常漂亮。整个呢是硬壳的这个机体，全机喷漆啊，不同颜色的接缝处呢，这个喷漆处理的也是非常到位的。机壳上的细节呢也非常丰富，哎呦，非常多的铆钉，看密密麻麻的，这摸着手感不错。然后这些刻线这些结构。仿真的起落架结构，然后还有一些贴纸，这应该都是水贴纸。然后驾驶舱是黑色的喷漆，这还有雨刷，小雨刷也给做出来了。这还有灯、切线器，然后进气口，这边出气口，还有尾翼部分。然后它还有一些灯光，机头有一个小的，这着陆灯吗？然后这个应该不是仿真的灯吧？这是飞行状态指示的灯，2种颜色代表不同的模式，还有一个就是垂尾顶端的防撞灯。看看这个尾桨啊，这个尾桨它是使用了一个透明的尾桨，因为这么小的直升机它很难做出这种涵道式尾桨，它会超级难飞，所以它用了一个透明的作弊式尾桨来假装一下这是一个涵道的尾桨。这个在转起来之后啊，真的我是试飞过了，它在转起来之后真的是基本上看不见，还挺仿真的，这个还是有点意思。然后我们看看它的旋翼系统。这个旋翼头非常仿真，和真机是一样的4片主旋翼。是吧？这个4叶桨的直升机还是非常漂亮的。结构上呢，这架直升机是双无刷电机直驱的，在这儿主电机，然后尾电机也是直驱。这个我倒不担心它的锁尾怎么样，因为从黑鹰上我们就看出来了，宇翔的这个东西做的还是性能还是非常好的，就是它会有那种吱吱吱吱吱的声音。我们看看其他的东西啊，遥控器，这个遥控器完全跟黑鹰的不一样了。